了圈有才的明星很多，像范冰冰、杨幂、鹿晗、赵丽颖、郑爽，但真正高学历的没几个。我们知道的有黄磊、胡歌、何炅等。今天要说的这个人，他是一个歌手，也是清华学霸，出道17年无绯闻，独宠娇妻20年，他就是李健。李健1974年出生于哈尔滨市，这个长相清秀、温文尔雅的男人，从他的言行举止都给人一种有素养的感觉。其实很多人不知道李健曾是清华学霸，他大学所学专业是电子工程系，但是上天眷顾，送给了李健一副好嗓音。在大学的时候，他和朋友一起组了水木年华乐队，小有成绩以后，李健选择单飞，从此他在音乐界过得一发不可收拾。他曾先后演唱了《贝加尔湖畔》《传奇》《一生有你》《风吹麦浪》《等我遇见你》向往等经典歌曲。李健的歌曲大多数抒情，听他的歌曲像是飘在云朵上边一样，给人一种放松的感觉。看似温文尔雅的李健，他还有不为人知的一面。他和老婆孟小蓓从小就认识，可谓青梅竹马。这个被他隐藏了整整20年的老婆，不仅长得漂亮，而且还是清华大学博士。网友大呼，这才是郎才女貌。两人从结婚以来，一直恩爱如初。